哪位？侦探我儿子狗蛋在蛋仔公寓被嘎了，你快来。好的，来到杀蛋现场，你们有什么发现吗？侦探，凶手太残忍了，受害者蛋壳都被打碎了，蛋黄流的到处是，而且我们还发现这两个按钮被破坏了，导致公寓监控无法查看，需要有聪明的蛋宝帮我们修一下，修好了能帮助我们破案。哪个聪明蛋宝修好了，记得留下你的名字，下次破案就可以成为我的蛋搭子。你是谁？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我是蛋仔公寓的监控主管。本侦探现在怀疑你跟杀蛋案有关系，麻烦你跟我走一趟。没有证据你不能抓我。亨，你以为把监控破坏掉了，我们就找不到你嘎蛋的证据吗？嘿嘿，监控两个按钮早就被我破坏掉了。你果然是凶手，大家随便打出一串数字就是关黑蛋的天数。侦探，我希望凶手被关500年。我觉得要800年上一天都不行。放心吧，凶手这辈子别想出来了。